小菜我请客，慢用啊。嘿嘿嘿，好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喝酒，来喝酒，老酒。慢走吧。哎，老板娘，生意不错嘛。哎，也给我来只烤鸭，要大个的哦。嗯，小二，给这位小姐抱一只又肥又大的烤鸭，请坐。先喝点水吧。好。这不好意思啊，你看我笨手笨脚，居然把你的新衣服都给弄脏了。没事，反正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，没关系。我看你这身衣服，这个剪裁还有这个针法，这么的细致精密，除了戴子玉之外，那没有人有这般手艺吧？老板娘真是好眼力啊，不仅对戴师傅了如指掌，连他的技艺都一目了然啊。哎，看样子你们的关系可不一般哦。当然不一般了，我恨死他了。天爱姑娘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哎，鸭子来了。那，哇，好一只又肥又大的烤鸭哦，真是未尝其味，先闻其香啊。没想到天爱姑娘也爱上我这温柔烤鸭了。才不是呢，油油腻腻的，我可不爱吃。不过，不瞒你说，这只烤鸭我是要送给戴师傅当谢礼的，谢谢他帮我做了衣服。哼，他呀，真是艳福口福都不缺啊。虽然这衣服是他做的，可是我是要穿给龙大哥看的。我现在就去找龙大哥。给。给他看，女为悦己者容。难道？爸，大叔，爸，看什么？你们在看什么？啊啊啊！看什么？神经病！别走走走走走！这人嘛，就是太好奇了。哎，一群盲从。该看见的看不见，哎，这么多人愣看不到我这鸭腿。所以这个世上的事情，该你的就是你的，不能强求。这一半留得睡醒了再吃。赶快准备好。好嘞。师傅，好了呢。动作要快啊，很多活要干呢。哦，好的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，开始。哎，对了，师傅，好几天没看到老爹了，他人跑哪儿去了？怎么了？你又想听故事了？是啊，虽然老爹他经常抢我烤鸭吃，但是他讲的故事可好听了。昨天啊，连龙飞大哥都听得身临其境呢。什么？
龙飞大哥什么时候也开始听老爹讲故事了？戴师傅。啊，天爱姑娘。嗯，戴师傅，忙着呢。哎，你来了。天爱姐姐，你好漂亮啊，是吧，师傅？是啊，真的好漂亮，简直就像天上的仙女一样。真的吗？不过啊，那是戴师傅的手艺好。俗话说，人要衣装嘛，是不是？哪里哪里，我说应该是天爱姑娘天生丽质，所以穿什么都好看才对。所以啊，我特地带了一只烤鸭来谢谢你。烤鸭？谢谢谢谢谢谢天爱姐姐。天爱姑娘，干嘛这么客气嘛？这只是举手之劳嘛，我下次再帮你多做几件啊。当然要谢谢你啦，谁让你的衣服做得那么漂亮啊。戴子玉，戴师傅，一只烤鸭做一件衣服，那三只是不是可以多做几套啊？半烟姐姐，其实我师傅是要给你做衣服的，但是他把式样和尺寸不对，所以就先做了一件给天爱姐姐试穿的。试穿？哼，说到试穿，那天我都还没有收试穿费呢。你还提那天的事啊？那天我人仰两空，还收试穿费？戴师傅，你先忙，我告辞了。戴师傅，我要做衣服，赶快量尺寸。有什么好看的？我要做衣服。做就做嘛，干嘛那么凶啊？你干嘛？这尺又不是铁打的，很重啊。刚刚不是还说什么举手之劳吗？什么嘛，这量就量啊，干嘛无理取闹呢？我无理取闹？哼，我上门来给你做生意，你摆张拒人于千里之外的脸，我又不是不给钱。不是，哎。哎，老爹，老爹，是我呀，三皮啊。老爹，你还没死啊？你才死了呢。太好了，老爹，我又可以听你讲故事了。你看我今天是不是可以听很多故事啊？一个鸭子一个故事。你等着啊，我先吃一口啊。从前啊，江湖上有一个大盗，叫云中雁，他专门抢劫打劫，坏事做尽了。哎，老爹，打断我的故事。老爹，我是想问你，你以前是不是跟我讲过一个叫龙飞相公的故事啊？龙飞相公，你爹啊？哎呀，不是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那这龙飞相公啊，江湖上传闻他是一个杀人不眨眼的大盗，其实嘛，哎，老爹，你干嘛又打我呀？不是啊，老爹，我是想问问看，你认不认识一个叫龙飞的人？你爹呀？哎呦，我跟你讲过了，不是我爹。管他呢，死马当活马医，先试试看再说。哎，老爹，哎，老爹，走，走啊，走啊！哎，老爹，哎，走走走走走，跟我去见一个人。Thank you.
哎，龙大哥，龙大哥，哎，快走快走，老弟。龙大哥，哎，小心点，老弟。龙大哥，哎，龙飞大哥，我可找到你了。哎呀，我想让你听一个故事。哎，老弟，啊，你把刚才那个故事再讲一遍好吗？啊，又讲啊？嗯，烤鸭全都被你吃光了，你不许耍赖啊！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哦，对了，哎，还有鸭屁股给我啊！啊，好的好的，快讲快讲，来来来，哎，让我坐好。哎呦，哎，话说嘛，有这么一个人，他叫龙飞，也叫做龙飞相公。嗯，人们都说他是一个大奸大恶、杀人魔王，其实啊，他是一个锄奸斩恶的大英雄，但他一直被人误会，他也无法解释，他也想不出办法，到底怎么才好？等到他恢复了身份的时候，不料朝廷发生巨变，为了正义，他被人陷害。从此失踪了，阴阳不明，生死未卜啊！阴阳，师弟，龙飞大哥，龙飞大哥，哎，老弟，你现在讲故事的水平越来越高了，居然可以把龙飞大哥讲得身临其境了。哎呀，讲得不好，讲得好，人家怎么会跑呢？哎呀，不讲了，走走走走走走，哎，走啊！哎，对的，记着我的鸭屁股啊！哦，走。是龙大哥的声音，我是谁？我到底是谁？龙大哥，你怎么了？我不知道自己是谁，从哪里来，要到哪里去。我的亲人是谁？朋友是谁？我将来要做什么？完全不知道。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愿意做你的亲人，你的朋友。天爱姑娘，谢谢你。我知道你一直很关心我。一个对自己一无所知的人，哪还有什么资格拥有这份感情？或许我不应该醒过来。你不要气馁啊，我们都会帮助你。
你千万不要放弃，就算只有一线希望，你也不要放弃啊。我知道大家都在帮我，我很高兴，尤其是你。可我真的不想再给大家添什么麻烦，就让我早点结束我自己的痛苦吧。天爱姑娘，请代我向大家告别吧。龙飞，你真的决定了吗？好，如果你跳，我也跳。谁轻易地爱上他，不矜持一下，忘记过，伤心过，一转眼又是盛夏。谁轻易地站一把，不试一下。这里头可真够辛苦的，可是能拿到这些稀世珍宝也值得。算一算，日子也快到了，我可以回家了，我终于可以回家了，我可以回家了。还没来，怎么还没来？爹，我好了，你拉我上去吧。日成，你可要拽紧了啊！爹，你可不知道，这趟我多辛苦。找到仙人了没有啊？没有啊，不过我找到了可以长生不老的冻鱼哦，还有这些仙草。爹，我给你带了好多，咱们快回去吧，不然这些冻鱼化了就没效果了。好，走吧。儿子，哎，你看起来确实是比以前年轻多了。是啊，爹，我觉得自己浑身是劲儿，就好像二十刚出头。那赶紧叫人把这鱼给做了。不行啊，爹，这鱼一煮啊就没作用了，必须得生吃。生吃啊？啊。这丫头怎么一晚上都没回来？该不会出什么事吧？哎，老天保佑，千万要让天爱平平安安的回来。Thank you.
呀，头好痛。天爱姑娘，你终于醒了。这是哪里啊？你又是谁啊？哦，别开玩笑了，天爱姑娘。天爱？谁是天爱？你一直叫我天爱，我叫天爱吗？是啊，你叫段天爱，我是龙飞。你不记得了？你好好想想啊。对不起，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了。难道他也失忆了？或许只是一时糊涂。不行，我得马上带他离开这儿。天爱姑娘，我们离开这儿再说吧。哦，这边。爹，你坐这边，我扶你吧。哎呦，哎呦，日成啊，我吃了这个冰鱼，一天要拉十多次。哎呀，爹，这个正常的，这个是在帮助你排除你体内的毒啊。啊，这个毒排完之后呢，你就能吸收这个冰鱼冰草的养分啦。度过这段时期啊，你就能成功了。你一定要挺住啊，爹。老爷，你脸色这么难看，怎么了啊？你们都进来干什么？出去。哎，这老爷。出去。老爷，您保重。老爷保重。哦。嗯，哎，龙飞大哥，天爱姑娘，你们都来了。嗯，龙飞大哥，昨天你没事吧？哦，没事，就是听故事听得入神了而已。哎，天爱姐姐，你是不是请我和师傅吃烤鸭呀？天爱姑娘，这是紫玉，这是三皮，记得他们吗？天爱姐姐，你怎么了？我是三皮呀。三皮，龙飞大哥，是不是发生什么事了？天爱姑娘，她可能也失忆了。什么？失忆？不会吧？龙飞大哥失忆了，天爱姐姐也失忆了，这下可热闹喽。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连天爱姑娘也失忆了？一言难尽，当务之急还是先治好天爱姑娘吧。哎，怎么治啊？龙飞大哥，你失忆了，所有的办法都试过了，不还是什么都没想起来？三皮，你少说一句，没人把你当哑巴的。我看现在如果要治好他这种失忆症，我们应该找些事或者人来刺激他才对啊。不如我们带他去温柔客栈看一看。嗯。有没有想到什么？今天什么日子啊？一个也不少，群英大会啊！你们怎么了？为什么每个人都怪怪的？白银姐姐，天爱姐姐也失去记忆了。失去记忆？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她谁都不认识了。
天爱，你不记得我啦？我是温柔客栈的老板娘，应百燕呢。温柔客栈，没听说过。奇怪，昨天不是还好端端的吗？怎么突然就失忆了？真没道理。喂，他病了，应该带他去看医生啊。带他来我这里有什么用？应该带他回百草堂。对啊，哎，我们都急糊涂了，这应该先去找姨娘才对嘛。来，我带你去百草堂啊。哎，来来来，哎，走啊。嗯，走。哎哎，我也去啊。你们回来了，姨娘。天爱，你上哪儿去了？娘都急死了，也不招呼一声。娘在跟你说话呢，你怎么不回答？天爱，大娘，你在跟我说话吗？我是叫天爱。大娘，你叫我大娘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姨娘，天爱姑娘可能也失忆了。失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天爱怎么会失忆呢？都是因为我跳崖，她跟着我跳，落地的时候头撞到冰块上，醒来的时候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什么跳崖？跳崖？为了帮助我恢复记忆，大家都费尽心思，却无济于事。我不想再麻烦大家，我就想寻一个解脱。我去跳崖，就是想彻底了断。可没想到，天爱姑娘一直跟着我。她跟我说，如果我跳的话，她就跟着我跳。我以为她在开玩笑，结果……姨娘。这事都怪我，今天我以我的生命来换取他的记忆。这就是孽缘的报应吗？应该如此，我又能有什么怨言呢？龙飞，你不能自责，这孩子太任性了，你不应该自暴自弃。姨娘，天爱姑娘和龙大哥情况不太一样啊。天爱姑娘她只是刚刚失忆，那是不是她会比较快恢复记忆啊？这也不是绝对的，失忆因人而异，我也没有十足的把握。居然这么关心他，平常我对他那么好，也没有见他这么关心过我。先进去吧。
皇上这两天身体有什么不舒服吗？快把衣服穿上，当心龙体受凉。不用了，奴才斗胆说，皇上这两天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摆驾奉一公。是。立德是你的儿子，你这个忙都不帮。当时你不肯答应我也就算了，那是因为皇儿尚小，时至今日你还用这个借口搪塞我。为防有变，这段时间我们应当更加小心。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，我就不会再来宫中，也请娘娘凡事多加小心。你的计划不是万无一失吗？既然事情都在你的掌控之中，你还忧虑什么？反正那老皇帝也不常来。凡事谨慎总是好一些嘛，一朝不慎，满盘皆输啊。皇上驾到。啊，皇上驾到。臣妾恭迎皇上。爱妃，快快平身。哎呀，几日不见，你越发的漂亮了啊！臣妾无时无刻不在思念皇上，可是皇上心中却并无臣妾。嗯，谁说的？如果说朕心中没有你，那怎么会急着来看你呢？这几日啊，是国事繁忙。哎呀，扰得朕是心烦意乱呢。哎，皇上，那正好，臣妾最近也是心烦意乱的，正欲前往御花园散心呢。皇上，您就陪同臣妾一同去吧。皇上，那好吧，既然爱妃有如此雅兴，朕自当奉陪呀。啊，臣妾谢皇上。哦，就像爱妃你一样啊，让我试，爱不释手啊。皇上，到那边坐吧。听说
最近关统领常常出入宫中，是吗？是啊，他给臣妾送来好多补品，可能是知道皇上宠爱臣妾，来献殷勤的吧。哼哼，关统领，他可不是那样的人呐。臣关山月叩见皇上。关山月，你来了，平身吧。谢皇上。臣给贵妃娘娘送一些长白山的千年老参，给娘娘和十三皇子补补身体。多谢关统领。你想得真周到啊。皇上对臣恩重如山，微臣只是略表心意，回报皇恩。臣不打扰皇上和娘娘的兴致，微臣告退。下去吧。爱妃啊，以后还是让他少来吧，以免遭人口舌呀。是皇上。佛祖慈悲为怀，我戴子玉今天诚心向你祷告，希望你能够保佑天爱姑娘能够早日恢复记忆，希望你能够保佑她以后远离病痛，平平安安，快快乐乐。不会吧，师父，你这么快就进入状态了，那白莹姐姐怎么办呢？什么怎么办嘛，又不是我让她喜欢我的，更何况我跟天爱姑娘其实也没什么嘛，她今天失去记忆也是因为龙飞大哥，那我跟她虽然只是普通朋友，只不过那普通朋友今天生病了，如果我不闻不问，那也太没江湖道义了吧。哼，普通朋友还拿仁义道德当借口，鬼扯性子。哼，佛祖保佑，保佑师父和天爱姐姐成为普通朋友，保佑师父和百燕姐姐千万千万不能成为普通朋友，让我三批能够经常的吃到烤鸭。你们觉得这件衣服怎么样啊？是真的吗？是做的吗？对，当然了。哎呀，戴师父。哎呀，戴师父也来烧香了，戴师父也来烧香了，戴师父，哎呀，我那件衣服我做好了，哎呀，太小了，来，师傅，是吗？是吗？哎呀，你别走啊，戴师傅，师傅，你怎么样，戴师傅？戴师傅，你太漂亮了，好漂亮吗？戴师傅，戴师傅，是是，别走了，就是，戴师傅，哎呀，戴师傅。哎，各位美女，你们都想认识我师父，对不对？哎呀，但是，哎，但是呢，你们忘了跟一个很重要的人打招呼。他呢，聪明伶俐，活泼可爱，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他就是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、用心专一的戴师父的唯一传人，在下三皮我。你去去去去去！哎，戴师父，哎呀，快说呀，到底怎么？
怎么回事啊？哎，怎么样？你看看，哎呦，我这……不！哎呀，大师傅，真的漂亮，您在洗脸，我皮肤敷面呢。哎，大师傅，现在是各位美女，你们都想跟我师傅单独约会是不是啊？是呀。哎，但是呢，你们找我师傅是没有用的，因为他所有的日程都是由我三皮来安排的。师傅，你说对不对呀？对，你们赶快找他去安排啊！师傅，想要约会请预约。三皮，你好像又长大了。那是。没问题，我帮你们约啊。真是上阵父子兵啊！原来以为三皮这家伙只会耍贫嘴，没想到在危急关头的时候，他还真能挺身而出啊！或许我以前呢，真的骂他骂得太厉害了。好吧，以后就少骂他两句了。我，成长过。